不是网友都说我老丈人跟我老丈母娘看孩子看的好嘛，所以高宇说不用你俩了，让你俩回家了。那么强哥跟你说个事儿啊，什么事儿？我准备让我老公我老婆回东北了。干啥呀？啥干啥呀？让他俩回东北要干啥吗？没明白吗？没听明白。那爸妈回东北，这孩子咋整啊？自己整呗。要我说你这儿子当的也不称职，咱爸咱妈多长时间没回老家了？你不回老家，你想不想？人家那根在那儿呢，你为啥不张罗让他俩回老家？明白没明白？啊，也是哈，从去年来一直都没回去呢。就你点心里都没有数，我纳闷了。回去了孩子咋整啊？咱俩一天这么多事儿啊。反正我也忙，早出晚归的，完了整个10来天，你就坚持坚持呗，有问题呀？那你忙我也不闲呐，大姐啊。没征求你的意见，听明白了吗？不过确实是正事儿，让他俩回去待2天，回家商量商量去。我爸呀，真是在上海的时候就老想家了。那你就咱妈天天跟四姨他几个唠嗑，那多想啊！爸妈，人呢？开会了。这把是好事儿，搁这儿呢，我洗洗衣服。妈，人咋又手洗上了呢？咱家不是有这个石头最一的吗？你瞅这大黑油渍能洗净吗？你就放心交给这个特字洗就行，它能把洗衣液打成泡泡，再喷到衣服上，把油块都溶解掉，而且洗完自动就能低温烘干，可方便了。你看这洗烘完多干净，一点褶都没有，就像咱家床单被罩啥的也都能扔里，容量老大了。这行啊，怪不得人这洗衣机看着就是高级货。那可不咋的，放在卫生间还不占地儿呢。你老闺女会选吧？你老闺女哪儿都好，你老闺女还有好事呢，出来吧，开会。爸，会议还有你呢，你也得参加。这不是网友都说我老丈人跟我老丈母娘看孩子看的好嘛，所以高宇说不用你俩了，让你俩回家了。我咋不知道这事儿呢？就搁那扒瞎，传话都不会传。你看看，你不是这么说的吗？你提议说让爸妈回家的吗？你给我想想我原话咋说的？原话是咱爸生病了，完了爸妈岁数还大了，他俩看不太好孩子，让他俩回家得了。你不是这么说的吗？我是这么跟你说的，我是这么说的，幻想。妈可别听他瞎说，压根就不那意思。我合计年前你们在上海一直没回老家，哥兄哥几个天天发视频，我就挺想的，让你们回去一趟。他搁这挑拨上了，那能回去吗？孩子咋整啊？你们回去没2天，俺俩看着能行？能行吗？这孩子上学了，我不放心。老公那孩子没法整，我们俩不回去。哎呀，回去吧，没事的，俺俩一坚持，你们就回来了。等孩子放假的，放假一堆领孩子回去了，我跟你。行，成交。咱家什么时候开始你做主了？什么就是这事儿还有你做主？你还劝一会儿真回去咋整？差不多得了，你不就是假模假式的意思吗？这是你不回去的啊，不是不让你们回去啊。可不是啊，我这真心实意的让咱妈回去待2天，人想姐们了，人咱爸想哥们了。老闺女想归想，咱们得干正事儿啊！你们工作忙，我们得看孩子。忙我也能克服，你要是想回，立刻我就给你订票，倒不是我撵你啊，做好你们的坚强后盾。我就知道老婆婆不能回。哎，这回你们可别骂我了，你们看着啊，我爸我妈是他们自己不回去的啊，你们这所有人都作证的，是不是？那咋的？不回去。